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阿卜杜拉苏莱曼，然后是一个在校大学生，然后现在不是暑假嘛，然后每次暑假寒假的时候，我都会过来帮我爸妈看一下店，然后做个生意啥的，然后今天过来帮他们一忙。那老要什么的吧？要什么不？不吃？我不知道。对，这是我小妹妹的。我们到另一个店看一下。然后这是我另一个妹妹。走。然后这是我另一个妹妹表妹。然后这是我弟弟。哎，今天人多不多？多。那生意做的好不好啊？好的嘛，那就好。Yaxshi yordam shu munosabatlarga。都是手工做的，手绘花的。小一点的，看这个，这个多漂亮！这个对，花瓶嘛，平安安，家里摆的最好嘛。有4个娃娃，现在娃娃也上学了，大娃娃嘛现在那个武汉的，上大学的。老2、老3，他双胞胎，他现在高中，现在我们去上学呢。小丫头嘛，现在1年1年级，在放假嘛来，我们给你帮个忙看一下。看一下光铜器。96年来了，喀什来的，现在高级大巴扎有3个店，现在嘛生意还可以。